好，国际消息来看到，就是英国王储威廉还有他的妻子凯特的第三个孩子路易王子，在现身皇家活动的时候，总是抢尽风头，在祖父查理三世的国王加冕典礼上头，他也没让粉丝失望。外媒就报道了，从摄影师拍到的照片可以看到，路易还有夏绿蒂手牵着手抵达西敏寺之后呢，随后坐在妈妈凯特跟夏绿蒂的中间，整场加冕典礼都是守规矩的，但是还是被拍到打哈欠，目光朝着天花板望过去。的画面，甚至呢觉得很有趣的画面，还会指着给姐姐看。查尔斯三世的加冕典礼在进行的时候，这个西敏寺门口居然有这个所谓的死神黑影的照片曝光了吗？好，影片这一曝光呢，当然就引发了网友的热烈讨论了。好，其实呢，整场仪式当中就有民众就发现说，怎么大门口突然晃过一个人，而且这个神秘的黑影看起来真的跟死神很像。这一幕呢，刚好就被拍了下来，网友纷纷开玩笑说，难道是戴安娜在显灵吗？不过对此，英国王室是没有做出任何的解释跟评论的。